欢迎来到热点新闻频道，请订阅并关注以获取最新资讯。笑不活了，程毅年纪轻轻，怎么就当上外公了？笑不活了，谁能想到内娱又多了一段离谱又可爱的家族喜事？程毅居然年纪轻轻就当上外公了。事情说起来，还真不是段子，而是有迹可循的真实发展史。时间要回到2024年10月26日，那天，程毅以某品牌酸奶代言人的身份，去了一趟牧场做活动。在那里，他领养了一只刚出生才10天的小奶牛。原本只是一次品牌合作中的温馨互动，但偏偏被他整出了点宿命感。因为这只小牛的生日是10月17日，而程毅的生日是5月17日，两个17一对上，粉丝当场就嗅到了命中注定的味道。更绝的是取名环节，程毅给这只小奶牛起名叫一起牛。表面上看是一个很朴实、很接地气的名字，寓意大家一起变牛，一起变好。但仔细一品，又藏了点小巧思。一起牛谐音一起牛，悄悄把自己的名字融了进去。于是，从那一刻起，这只小奶牛在粉丝圈里就有了正式身份——嫡长牛。当时大家还只是开玩笑，说这是牛闺女，再养个2年，说不定程毅就能升级当外公。谁能想到，这句话居然一语成谶。时间一晃过去1年多，当初那只软乎乎、站都站不稳的小奶牛一起牛，已经悄悄长大，不仅如此，还顺利当妈了。没错，她生宝宝了。于是，一个神奇的辈分链条就这么自然生成。小奶牛一起牛升级为牛妈妈，程毅自动晋升为外公，没有任何争议，没有任何反对，甚至还得到了全网粉丝的认证通过。更离谱也更好笑的是，粉丝们的身份也跟着一起升级。原本是追星的果果，一夜之间集体变成外婆。年纪轻轻，还没等现实生活催婚催育，先在追星世界里实现了含饴弄孙。这波操作可以说是追星追出家族谱，直接一步到位全家桶辈分。现在回头看，这整件事最妙的地方就在于，它完全不是刻意营销出来的糖点，而是一种很自然、很生活化的延伸。从领养一只小奶牛，到给它认真取名，再到粉丝一起陪着它长大，这种慢慢累积的情感，让一起牛早就不只是一个品牌符号，而更像是大家共同养大的小家人。而当它真的生下小牛宝宝的那一刻，这份陪伴感就被放大了。仿佛时间真的在悄悄流动，大家一起见证了一段温柔又真实的成长，所以才会有现在这种又离谱又温馨的画面。一群年轻人在屏幕前认真讨论外孙出生的事，一个男演员在毫不知情大概率的情况下被全网喜提外公称号，甚至还有粉丝已经开始认真提议，不如给小牛宝宝办个满月酒，地点就选在牧场，邀请外公程毅出席，顺便号召全网外婆线下团建。至于随礼，也很接地气，一箱酸奶就够了。你别说，这画面感已经有了。当然，玩笑归玩笑，这件事之所以能让这么多人会心一笑，说到底还是因为程毅本人的那份细腻与温柔。他给小牛取名时的用心，不是高调表达，而是藏在简单词语里的小巧思。他参与这件事的方式，也不是刻意营业，而是顺其自然地留下一个温暖的起点。而粉丝们则用自己的方式，把这份温柔不断放大、延续，最后演变成一场全网认亲大会。只能说，有些人真的很神奇，连随手领养的一只小奶牛都能带出一条完整的人生支线。最后，还是要郑重其事地说一句，恭喜程毅成功晋升外公，也恭喜各位果果集体升级外婆。
从今以后，这个家又多了一位新成员。而这份看似玩笑的快乐，其实也很简单，不过是我们在忙碌生活里意外捡到的一点温柔与轻松罢了。